我叫云灿灿，一朝穿越到正在闹饥荒的古代，成了襁褓里的婴儿。10岁那年恰逢寒冬，爹娘重男轻女，便将我卖到了烟花岭巷。我钻狗洞逃了出来，便在这样的鹅毛大雪下，被萧家大少爷萧玉白捡了回去。别怕，我缺个小丫鬟，就你了。后来我在萧家谨小慎微的当了整整6年丫鬟。好不容易熬到及笄后可以出府重获自由时，萧家流落郊外的二少爷被找了回来，却成了个傻子。老爷当机立断要给他冲喜。冲喜是什么啊？哎呀，就是给你找媳妇儿。陶大儿，你想要什么媳妇儿啊？爹都给你找来啊！今天过后我就能离开萧家了，千万别出岔子。我也不可能选我，毕竟我只是一个毫无存在感的丫鬟。香香软软的媳妇儿啊，我谁也不要，就要她。我香香软软的媳妇儿啊，我谁也不要，就要她。爹，云灿灿是我房中的丫鬟，她怎么能被只给弟弟冲喜？弟弟都是傻子了，你就不能让他吗？唉，穿越到异世的第16年，就在我这小丫鬟好不容易熬到出府年岁时，我却意外被刚认祖归宗的傻子二少爷萧之意给看上。但很快我就接受了现实，没办法，还不是因为萧家实在给的太多了。老爷是说我给二少爷当3年外室，不但期满，便可带着黄金100两离开。没错，小丫头，你应该知道怎么选吧？在古代女子生存艰难，我在萧家当丫鬟当了6年，也不过攒下20两白银，而黄金100两足以让我做想做的营生，将来就能靠自己而不是靠嫁人生娃娃。唯有兜里揣钱才能真正的自由。况且傻子夫君那呆子样，又不能人道，不过是换个东家，伺候他的起居日常罢了。下，明天就下。傻子夫君怎么还没来？难道洞房花烛夜我要独守空房？也不是不行啊。夫君，你没事吧？刷糖没？别打我，知意会乖，会很乖的。夫君。来，开盘了！你们猜这傻子新婚夜是睡榻上还是睡地上？这草包今天饿得两眼发黑，朝我讨吃的。我说他只要学狗叫就有，他不学我就打，我都能治得服服帖帖的。更别说这一顶小轿抬进门的外室呢，指不定眼下已经嫌弃的将他踹下床。我下3枚铜板，赌这傻子今天睡地上。哦，那我就赌他们夫妻和睦，恩爱两不疑。也赌你们不得善终，被萧家发卖。都看见没？谁再像他们这样对二少爷不敬，那就按萧家家规，先被杖责，后被发卖。啊，好凶的小娘子，这就是我的媳妇儿吗？乖乖出来好不好？以后再也不会有人欺负你了，姐姐会给你撑腰的。好温柔，从未有人这样保护我。原来我的媳妇儿对别人凶，不对我凶。媳妇儿真好。你吃我豆腐？算了，傻子什么都不懂。来人，拿水来，给二少爷沐浴更衣。媳妇儿，我不会洗澡。反正都是夫妻了，也没什么不能看的地方。那我就手把手教你解衣衫。好大的胸器啊！傻子身材这么好。傻子夫君身材真好呀，
嫁给他多磨叽吧。媳妇儿，肤白貌美，大长腿，好漂亮。夫君，我给你擦擦背。啊，这胎记不防水呢，擦一擦还能掉色。传闻萧家二少爷自幼腰间就有一块胎记，这也是认祖归宗的证据。可是夫妻，莫非他不是真正的萧之意？算了，傻人有傻福，这不是我一个小外室该知道的秘密。夫君真好看，果然梳发打理下去就美非凡了。你媳妇儿身上香香软软的，可是怎么还带了2个大馒头啊？萧之意，你媳妇儿身上香香软软的，可是怎么还带了2个大馒头啊？萧之意我这脸红什么？他是个痴儿，同样无趣罢了。二少爷该喝药。我不喝，退下，我来。夫君为什么不愿意喝药啊？喝了头痛。那就不喝了，以后都偷偷倒掉。成年人的世界总是尔虞我诈，当个傻子，简简单单的过一辈子，也没什么不好。那如果我一辈子都是傻子，媳妇儿还会要我吗？当然会啦，我们是夫妻，夫妻就要共度难关。虽然只是为期3年的假夫妻，但我也会尽心尽力的。地上凉，媳妇儿冷，一起睡觉。还挺会疼老婆的，那我就不客气啦。衣服穿的这么多，夫妻都不好吗？这到底是我在占他便宜，还是他占我便宜？呀，吸着你，没得了。断了汤药3个月后，傻子夫君虽然还像从前那样憨态可掬，但我却意外发现这榆木脑袋开窍了，不仅会读圣贤书，甚至琴棋书画略通一二，比如此刻。媳妇儿，好不好听？夫君真厉害，你怎么连凤求凰都会弹？在这个异世，唯有贵族子弟才可惜琴。二少爷在认祖归宗之前，听说一直流落街头才成了个痴儿，可如今看来，他身上似乎有着许多秘密。他究竟是什么来头？夫君可还记得从前颠沛流离之时是如何生活的？头痛，什么都不记得了。失忆了，失傻了，好像哪里都不对劲。回禀大少爷，二少爷最近头脑清醒不少，今日还为了一个外室弹琴。怎会如此？此人若不能乖乖当个傻子，为我所用，那便不必留着。大少爷，灿灿，还记得你当初见府时便是这样的寒冬。我本想着等你做完萧家的丫鬟后，便将你讨来做我房中的侍妾，谁知你却阴差阳错被我那傻子弟弟给看上了，你受委屈了。没有，给二少爷当外室是我自愿的，他人很好，我也没什么可委屈的地方。我听说你们一直分房睡，跟他这不能人道的废物在一起，一定会春归寂寞吗？这是慢性毒药，只要撒在玉楚轩的饭菜上，不出1个月，他定会衰竭而死。他活着也是浪费萧家的粮食，然后我就娶你，让你风风光光的进门。小媳妇儿不喜欢我吗？大少爷，你听不懂人话。你固然对我有恩，但我却犯不着为了你去脏了我自己的手。你领我回萧家，不是让我锦衣玉食的做主子，而是当牛做马的做丫鬟。
我这些年吃的穿的都是靠我自己的双手挣的，你给我开的月银也是京城出了名的低，外面在张家李家做了6年丫鬟的都能攒下60两，我却只能攒下20两，有你这么压榨打工人的吗？有你这么压榨打工人的吗？现在还想嗜杀手足，你就不怕常在河边走，第二次淹死你？区一个外室都敢蹬鼻子上脸，你便是不悦，也要做我的女人了。狗男人，你居然在乡里下了药！不准欺负我媳妇儿！世君，你刚才保护我的样子可真帅。我是你的夫君，我可以被人欺负，但你不能被欺负。我看着他这双清澈的眼，心里有块地方似乎柔软了下来。傻子没什么不好，至少不会偷心，只会一心一意为你，喜怒哀乐也由着你转。在这3妻4妾的封建时代里，尤为难得。如果能这样平淡一生，风雨同舟，该多好！等等，当务之急是要解我的情毒。我不会。军官，我教你。不久后，萧家老爷为走失多年的萧之意举办了一场盛大的认亲宴，满城世家皆来观礼。真是傻人有傻福。萧之意认祖归宗后锦衣玉食，萧家底蕴丰厚，他一辈子做个痴儿也有人捧着。听说他还有个娇软小外甥给他冲喜呢，两人如今恩爱非常，琴瑟和鸣。慢着，爹，这傻子不是真正的萧之意，他是个赝品。你在胡闹什么？是你找回来的。听说不是萧家子孙的人也是你。是孩儿糊涂，关心则乱，才让有心之人伪造胎记。爹，孩儿恳请你与他滴血认亲。血不相容，竟然不是我儿子！来人，打断这个冒牌货的腿！谁都不许动我夫君，他是无辜的，此事定有内情。一个弱女子还敢逞强，一起打了！夫君，不要！国公府嫡千金驾到！住手！他可是皇长孙殿下玉楚轩，本小姐的未婚夫。轩哥哥，你怎么样？认亲宴的当天，世君头部受到撞击，恢复了所有的记忆。原来他并非真正的萧家2少爷，但却是位高权重的皇长孙殿下玉楚轩，是普通人终其一生都难以看到一眼的天皇贵胄。若非阴差阳错，放开他！他一辈子都不可能有交集。萧玉白，孤遇刺流落街头，你却将我毒成痴儿，你可知谋害皇室子弟是诛九族的重罪？逆子，成事不足败事有余，我要将你逐出萧家。若非父亲偏心，我又怎会在幼年时溺死2弟，想容他走丢？后来为了让你器重我，我才找了个假弟弟造胎记。现在赝品日渐清醒，脱离我的掌控，我怎能不惧？这才揭穿他的身世，谁知他是皇长孙啊！你都带下去，就地正法。从此皇城之中再无萧家。他与我记忆中憨厚呆萌的傻子夫君截然不同，俨然上位者般雷厉风行地处置了萧家。天亮王婆，萧家在京城彻底消失了。这便是古代的权力之巅，生杀予夺。那我在他眼中又算什么？你在怕我？小外室3年之期未满，你想躲去哪？亲眼目睹过皇长孙殿下灰暗丢人的时刻，我生怕被灭口，本想逃之夭夭，谁知转角就遇到正主这苦命的外室。我不想当啊，殿下，我辞职卑贱。过去时日我不懂礼数，也怠慢了您，您千万别计较。孤不会取你性命，你是孤的恩人，孤会履行承诺，让你一世锦衣玉食，其余的切勿妄想。
我是你的夫君，我可以被人欺负，但你不能被欺负。我果然不该在这如履薄冰的意识奢求真心，曾经有多甜，此刻就有多痛。唉，尊卑秩序，等级森严，我做不了灰姑娘的梦，只能孤独的与这些真金白银作伴了。嘿嘿。你就是玉哥哥养的外室，不过胸大了点罢了，哪里比得上本小姐？柳小姐，灿灿对殿下并无他想，如今物归原主，绝不沾染。真没想到，传到古代毫无经手指的，现在也让我当了一回虐文女主。哼，太子薨逝，独子玉楚轩便是唯一的继承者，而两家指腹为婚，柳青宁是京城默认的准太子妃，我不过是一个外室。甚至本来就不该是皇长孙殿下的外室，走不去我还躲不起。你很是识物，可最不该引起殿下的注意。殿下遇刺在外，就别当傻子戏耍。这段皇室丑闻，所有知道的人通通消失了，唯独你却被殿下力排众议保下。去，将手帕捡起来，兴许我还能看你这狐妹子顺眼点。真服了这颠沛。一个外室，哪里值得殿下如此？我倒要看看谁在你心里更重要。殿下救我！为何我不争不抢，仍会遍体鳞伤？为何在亲眼看到你放弃我的那一刻，我也会心如刀绞？玉楚轩，你不再是那个宠我的傻子夫君，我等不了3年了，我现在就要走。那如果我一辈子都是傻子，媳妇儿还会要我吗？姑不会取你性命，你是姑的儿女，姑会履行承诺，让你一世锦衣玉食，其余的切勿妄想。我情愿你永远是那个傻子夫君萧之意，而非皇长孙玉楚轩。如今心也死了，也是我不要你了。云灿灿，你醒了，侍卫救的你，你可还有什么不是？奴婢剑经得起折腾。谢殿下问候。在这个古代，如果一直为一个男人哭哭啼啼，脑瓜瓦特了。太医说你已经怀有3月身孕，姑虽不能时常陪在你身边，但已命人保护你。我要当妈了。姑还有公务在身，记得喝安胎药。安胎药？该不会是络子汤吧？这个孩子会是你所期盼的吗？我如今竟不能全心全意的相信你，与其将秘密交给其他人，不如请握手中，是去是留，一切由我说了算。殿下为何不告诉云姑娘，是你救的她，为了她还落得风寒？哪怕是逼不得已，姑也伤了她的心，有何颜面狡辩？朝中有多少人盯着姑，只要姑表现得重视她，便会有无数人算计她。皇爷爷也绝不允许一个女子成为姑的软肋。再等等，姑终能护住相护之人，便可向她赔罪。殿下，该出发了。圣上为给您接风洗尘，特意举办秋猎。殿下，我也想去看看，透透气。云灿灿呢？不好了，殿下！云姑娘借口支责我们后，就去了后山悬崖。玉楚轩，我不想再过那种担惊受怕、我为鱼肉的日子了。我曾经希冀我的傻子夫君能回来，可当看见你那双无情凉薄的眼，我便知道再也回不去了。这个外室不当了。不，林灿灿！幸好我早就踩好点儿，
下着半山腰找好树杈，堆好草堆，藏好金银珠宝。摔下来顶多伤筋动骨，只是没料到下大雨了。我的孩子，难道什么都做好了，还是无法逆天改命吗？可我只是想活着，平淡一生。肚子里的宝宝没事，这里是神农谷。对了，你孩子父亲呢？君心无情，我便休。老乡见老乡，两眼泪汪汪。我操，你也是穿越者吧？我就说这个夫为天的古代，哪有女子那么大胆，去父留子，带球跑啊？既然有缘相逢，你便留下来吧。我创立神农谷，弟子原先皆是孤女，难以在这世道生存。但他们学医后，便有一技之长，可以安身立命，无需困于后人。你可愿？当然愿意。使劲，使劲啊！上上，龙凤呈祥呢？皇长孙继任太子后便病入膏肓，迟迟不肯娶妻，也不知能不能熬过今年冬天啊！听说神农谷有神医，这不就上山拜见了？小心！谢谢叔叔，叔叔帅飞了。你是哪家的孩子？怎么独自在外，这般危险？我想出来抓萤火虫给娘亲做床头灯，萤火虫没抓到，但想给娘亲发个帅叔叔暖床。叔叔咳得这么厉害，是病了吗？我娘亲医术很厉害的，但是诊金有点贵哦。那便带我去见见吧。娘亲，哥哥，我回来啦！云甜甜，你又乱跑！我给你们带了一个多金帅气的病人回来，他说可以给甜甜好大一根金元宝。你在怕姑？你认识姑？开玩笑呢，我怎么会认识太子？你不认识本太子，本太子却早将你身上的每一寸都记得清清楚楚。姑的亡妻云灿灿，完了，死命捂住的马甲不到一炷香就掉了个精光，我似乎该埋在哪个地方？大海还是乱葬岗啊？会给我留个全尸吗？你在想什么？还想着怎么逃吗？殿下，云呱呱跟云甜甜是你的亲骨肉，你可以将我温柔赐死，但是要好好将他们抚养成人，千万别见到他们。姑什么时候要取你性命啊？姑只是想不通，该在我身边就那么令你厌烦了，厌烦到不惜跳崖。你想跟那么多女人抢你的太子，今天脑袋还在，明天脑袋就搬家。殿下如无此意，你能不能高抬贵手放过我？徐刚从未遇见过我这个弱女子呀。你，吕楚轩，你怎么了？你的脉象怎么会这么虚弱？当太子，竟积攒了不少陈年旧伤。用不着你管，你怎会心疼姑？哥哥，我刚刚看见叔叔偷偷睁开眼了。哼，装晕，一肚子坏水，怪不得娘亲不要他。唉，云姑娘有所不知，太子殿下这陈年旧伤，分别来自：一，用脑瓜给你当棍棒；二，为你坠冰潭染上寒疾；三，随你一块跳崖，伤筋动骨。他硬是不知，夜夜失眠，只想惩罚自己，差点就为你殉情。唉，他是巨罪的葫芦，活该受苦头。所以你狠狠虐他不要紧，但我有嘴巴，看不得虐恋情深。当年他疏远你，假意选了柳青宁，都是为了让你不要成为众矢之的。毕竟他尝试过被人算计的滋味，从前他便是稍有不慎才遇刺，深知
绝不能被敌人抓住软肋。那他如今与柳青宁，你没听说吗？国公府都满门抄斩了，思绪功高权重，便以此做要挟，想让太子娶了他女儿。太子筹谋多时，终于将他们一锅端了。你说的都是真的？可这么多年过去了，我与他之间隔着太多误会，如今重逢，也恐怕是最熟悉的陌生人吧。媳妇儿，我想吃糖炒栗子。你怎么回事？你又变成傻子了？萤火虫打灯笼，给媳妇儿做床头灯。哥哥，叔叔变傻了，我怎么感觉在抢我的词？呵呵，他嘛，太子殿下脉象紊乱，一时神志不清，又成了个傻子，倒也合情合理。只是如今他赖着不走，我都不好感人了。他是傻子，是最怕黑。昨晚缠着我睡觉，我还是去看看他吧。该不会又窃窃的钻钟殿下？殿下，这是这些时日积攒的奏折。知道了，朝堂那群老不死，我迟早要他们全部告老还乡。不知道本太子现在最要紧的是追妻吗？也不知道我这招能不能唤起我媳妇儿几分怜惜啊！玉楚轩，媳妇儿，我错了，我真知错了。古有欺君之罪，今有欺妻之罪。玉楚轩，你就说你该怎么做才能让我原谅你？叶阳来了！做守护你们爱卿的小保安，真是全年无休。灿灿，我知道你是没有安全感才一再抗拒我，这是你定太子妃的圣旨，只要你愿意，你不再是所谓的外室，而是我玉楚轩今生今世唯一的妻子。就算你不愿意，我亦终身不娶。还有，这是我所有的房屋田契，自愿赠与，但求小祖宗你能消消气，好好考虑考虑。高高在上的太子在我面前装疯卖傻，我本该生气，可忽然又觉得这副撒泼卖萌的模样，像极了印象中的傻子夫君。我曾以为与他有了距离，才惶惶不可终日，可如今却发现，原来他一直没有变。我所求的，在这个陌生的时代，也并非奢望。我不满意啊！我要你用一辈子去哄我，去反复证明爱我。遵命，娘子大人。在这个陌生的意识里，我终于有了独属于我一人的夫君。他疼我、护我、宠我，如今也在大张旗鼓的筹备婚礼。可我却犯了难。哎呀，什么时候才能写完这些请柬啊？这些七大姑八大姨，我是一个都不认识，也不想在婚宴上去应付，想想就头大。将纸笔扔了，不需要。什么？玉楚轩，你这婚你敢不结了？娘子消气，我知道你喜欢自由，所以我们的婚礼呢，便自己做主，游山玩水，远离世俗，在每一个风景胜地都留一处喜字，让草木山川、日月星辰来见证我们喜结良缘。夫君真好，可你不怕别人说闲话吗？在这个朝代可没有这样的先例。没有先例，那我们就算第一个。小太子，今日我们来继续学习君王之道。哼，我就说我看不上这个爹，还没登基就想着培养继承人，他好跟娘亲去度一辈子的蜜月。哥哥加油，玄天永相随。